迎收看《992.0》，我是高文英。今天医师提醒小心呼吸中止症。哇，这个个案非常年轻，这个医生才33岁，他竟然中风了。不过他的体重标准，而且检查是很健康的，找不到原因。后来他跟家人出游，睡在一起嘛。牙医爸爸说：“有没有可能是呼吸中止的可能性？”再进一步检查，结果证实了。好，那呼吸中止症的治疗方式呢？有非手术以及手术，两者到底要如何来做判定？医生也讲啊，你以为瘦子就没有脂肪肝吗？这个个案更是年轻，他28岁，45公斤，健检发现肝指数超标了3倍，他有中度脂肪肝。医生跟他讲，你要改变了，改变饮食习惯吧。后来成功逆转了脂肪肝，消化不良的问题也是不药而愈。我们知道望闻问切嘛，那这个爸爸去看中医师，中医师跟他讲说，你的这个手指上面怎么有一条黑线？这很危险，你赶快去大医院做详细的检查，检查出来是黑色素瘤，这是一种致命的皮肤癌。经过治疗之后，很遗憾，最终还是去世了。所以我们要看指甲的颜色。锁定这一集，欢迎今天的来宾群。那种会出事，对呀，因为如果它有鼻塞的话，其实它就是让你强迫用你的鼻子来呼吸，加一点奇亚籽进去。奇亚籽是一个很高纤维的超级食物，它是一组是有好几个配件，但是我今天只带2个就好。那我们它不是那种刀，它是一种筋膜，大卸八腿，只要你会翻面就可以。我觉得用水煎的其实也很好吃林道远成功减重20公斤，可是道远很惊险啊！医生怎么跟你讲？你小心猝死哦。是。后来现在好像说你的身体恐怕会慢性缺氧。对，那时候因为那时候一开始发现不对劲的时候，是因为我没办法开车开超过2个小时，你知道吗？因为2个小时等于是我中间一定要下去交流道睡觉。因为我觉得身体太累了，所以那时候一去抽血检查之后，我发现我的血糖飙高到300多，然后我的三酸甘油酯飙高到1070几，等于是正常的7倍。所以那时候这样子整个检查下来，我医生就说：“林道远，你很有可能会突然中风死掉嘛。”对，然后在去年刚好也因为我有这个呼吸中止症的问题，然后刚好有一家厂商找我做了这个测试，然后那时候做测试下来之后，原来才发现说我每小时有11次的呼吸中止，因为我其实在睡觉的时候常会突然觉得好像做噩梦的感觉，然后突然醒来的时候，我要深呼吸很大一口，很像窒息的感觉。然后那时候就觉得很奇怪，然后有时候隔天起来又觉得说，为什么我怎么睡了很久的时间，但是还是觉得身体非常累。然后那时候就觉得，身体上是不是出了一些什么状况？所以我就非常的担心。真的，后来你就减重嘛，是，后解除了4个红灯啊，结果半夜惊醒，竟然是警讯啊！对，你糖尿病、高血脂、高血压、痛风20年，这都是你吗？对，都是我。对，但是那是我在减肥之前的状况啦。现在减肥之后，我瘦了20几公斤之后，其实大部分不管是血糖啊、血脂都已经恢复到正常的状态了。好，有请张庭硕医师。正常人我们的呼吸中止次数都是每个小时小于5次。那5到15次是轻度的呼吸中止。那代表说他每个小时不是每一个晚上总共只有11次哦，是每个小时都11次。那15到30是中度，那大于30就是重度的呼吸中止了。而且他每晚打鼾404次，对，这非常可怕的一件事嘛。道远这个可能还是减重后去测的哦。是对，如果减重前可能会更严重。所以一定要减重，一定要减重。那我手板这一张看到的是总分，如果是大于8，是吗？所以它阻塞型的呼吸中止症就是高风险。一个人说脸大脖子粗，这种大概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危险群啊。对，那再来就是第2点、第3点呢，我们就看到 BMI 就是肥胖呢就是高危险群啊。那我刚帮道远算一下，他 BMI 大概是32，所以是落在5分哦，所以那个要贴上去啊。所以这个对第3个哦，这个对这个5分，所以一下子又多得了5分这样子。所以这样算起来，那再来就是男生比较容易，因为男生比较缺乏女性荷尔蒙的保护，女性荷尔蒙其实在停经前就是一种保护的作用。那再来就是睡觉打呼，其实也是可以得到2分哦。所以这样道远算起来大概13分哦。13分，哇，有点不及格，没关系。下一张电视墙要告诉大家说梁博维的重要性，因为脖粗头小，难道真的是短命相吗？什么意思？
通常我们会量这个下巴到这个喉结这个距离，然后女生当然没有喉结，就大概是喉结的位置哈。那我们通常会从下巴呢量到喉结大概这个地方。如果这个中间有一个缝隙嘛，如果说它没有办法穿到一个手指的话，大概就是小一个手指，大概就是呼吸中止的高危险群。那再来还有另外一种看法，就是我们如果这个角度越大，通常是越不好的哦，代表说他的下巴非常的窄，可以看到这下巴比较窄。对，那我们可以看到像这个病人呢，看起来并不胖，但是呢，他的下巴很窄，这个角度也很大。好，所以这个有可能是呼吸中止的高危险群。那可以看到这个病人，他的这个角度又更大了，所以可以看到他的呼吸中止确实是有的，他每个小时跟道远一样是11次。好，那一看到这个病人，他也是脖子下巴很短，那这个角度也是更大，所以他呼吸中止次数更高，有16次。对，所以那这个病人看起来就是非常的肥胖了。所以就是虽然他的脖围这个角度看起来很窄，但是他的呼吸中止高达46次，所以跟体重也有非常大的关系。脖围其实一样，就是大概从喉结的位置啦，好，大概这样子量个一圈，没错。哇，血淋淋，马上告诉大家这个数字到底是多少？真的48啦，48。所以刚刚这个脖围大于40就可以得到分数嘛，所以这个大概就量。那还有一个就是刚刚量那个角度，我们刚刚讲说从下巴呢量到这个喉结的位置，对，它没有办法穿到一个手指头，代表说这个角度太大了，所以没有办法穿过去，所以这个也是呼吸中止的高危险群。张医师，你看这样 OK 吗？他干脆把他的嘴巴给贴起来，防止打呼的新方法，这我们一定要做一点卫教。张医师，是因为它这个东西，第一个它是不知道去哪里买的东西，所以这个并不是专门拿来贴嘴巴的东西。那我像我手上拿的这个，就是专门拿来贴嘴巴的，它的材质比较软，比较不会说撕下来会撕破皮肤。那再来它中间有一个特殊设计，它中间有一个排气孔啦。它那个完全没有排气孔，所以呢，它就会整个就鼓起来。它会不会出事那一种？那种会出事。对呀，因为如果它有鼻塞的话，它完全嘴巴也不能呼吸，鼻子也不能呼吸，所以贴嘴巴的前提是鼻子要通畅。对，所以我们一定要学会怎么样用鼻子呼吸这件事情。其实它就是让你强迫用你的鼻子来呼吸啦。那其实用鼻子呼吸有几个好处，第一个就是它的舌头比较不会往后倒，所以有助于它呼吸中止的缓解。所以他晚上就可以这样带着睡。是。那这个道远的照片，您又是怎么回事？这是这其实先把它撕掉，没办法。其实打呼在我晚上的困扰的这个状况下面，其实真的造成我蛮大的一个困扰，因为我老婆其实是一个非常浅眠的人。对，但是在我晚上的时候，我常常有时候打呼声大到她整个晚上都没办法睡，真的。然后她又会觉得说，你怎么突然睡，然后突然又好像很喘一样，这样深呼吸。而且还有一次是我会重视到呼吸中止症这个问题，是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因为这个状况走了。他是重度的呼吸中止症，睡着的时候就走掉了。因为我们都知道他睡着的时候，他是会突然也跟我一样，就是睡突然，然后突然没有呼吸的感觉，然后过一下子又突然深呼吸，对，突然对，很像很久没有快窒息的那种感觉，对，所以我觉得在这时候我会更注意，也去更注重这个呼吸中止症。那我来帮道远稍微示戴一下，通常我们就是把鼻子罩住，好，那他会打气，对，有听到声音，有听到声音，对，但是那是因为没有戴好才会有漏气的声音，但是你看他现在戴好，就声音就非常的小，对，那戴起来的舒适度应该大部分人都可以接受。我想道远现在感觉一下，对，我觉得蛮舒服，因为它会让你鼻子有风灌进去的感觉，对，然后就是其实就会变得鼻子凉凉的，有点像那种擦绿油精的那种感觉。对。哇，我们看到这个医师好年轻哦，才33岁。他开车的时候感到天旋地转，检查发现缺血性脑中风，可是体重标准啊，健检都是健康无虞的。后来他的爸爸是牙医，说：“你有没有呼吸中止的可能性？”结果进一步检查证实，对这个案这么年轻就中风。刚好这位医师是我的学长好，所以他那个时候中风的时候也是，大家也是感到非常的疑惑啦，就说怎么会这么年轻，然后也不是真的太过肥胖的人不过他那个时候中风之后，他的爸爸很有 sense， 就是说你可能是呼吸中止引起的，所以他就去做了一个睡眠检查，发现真的是呼吸中止症。那我知道学长现在也是正在带呼吸器治疗，对，那带了治疗之后，发现他的血压、血脂肪。
然后体重其实都可以慢慢的控制下来。所以他现在目前状况都非常的好，都非常的稳定。我有一段画面是达文西手术，它也可以跟呼吸中止症来做一个治疗。是，现在台湾其实是全世界用达文西手术做呼吸中止症最多的国家。对，所以这个手术它的好处就是说，有一部分的病人，他的呼吸的终止的地方是在这个舌头的地方，在舌头的地方，对，在这个舌根最后面的地方。那这个地方其实用传统手术非常难去处理，所以我们用达文西手术，因为它可以放大10倍的视野，那它的手术的器械角度也可以非常的灵活，所以在嘴巴这么一个狭小的空间，它其实切这个舌头就会非常的安全，那出血量会比较少。所以通常我们达文西手术，如果发现病人舌根有阻塞，我们就会利用达文西手术来处理这部分的问题。对，那再来就是这个。有一部分的人他一讲到手术他就很害怕，那这个手术其实是会有点疼痛感的，所以有些病人他就会选择非手术的方式。那像道元就选择用减重的方式，减重，其实减重是非常有效的方式，但是临床上跟病人说，你要减重，其实有些病人会不太高兴，就是说，你可能要用比较委婉的方式跟病人说，或者是你要告诉他要怎么样减重，而不是只告诉他减重这件事。所以通常我们会跟减重医师的门诊做搭配，这样他才有一个头绪要怎么样去减重。瘦子没有脂肪肝吗？不对哦，看这个个案，他这么年轻，才28岁，瘦瘦的45公斤，可院长为什么他的肝指数超标3倍，而且他中度脂肪肝？对，这个案例啊，她本身呢是一个28岁女性哈，因为她其实不胖，所以说其实她的饮食习惯比较有问题，她就是平常常常会消化不良，然后很容易胀气。而且吃东西的时候容易胃口比较不好，后来公司体检就发现说，脂肪肝超标3倍，那他觉得非常惊讶，我这么瘦的一个女生，我才45公斤，怎么可能会脂肪肝？有找到原因吗？后来找到原因就是他这个饮食习惯，因为他仗着自己年轻代谢快，他每天都喝全糖的手摇饮，他是天一杯，而且是说到手摇饮，对，自己讲，以前就是我的最爱，而且我不止全糖手摇饮，以前的最爱还是碳酸饮料，对，一天起码要3杯啊。这个是翡翠绿，是，你知道翡翠绿有多少颗糖吗？我听说好像之前有算过，大概10几颗方糖。我看到这个脚本，我差一点昏倒。你这个翡翠绿上面写说。22颗方糖，22颗，那换算出来大概已经超过你大概2天所需要的。他一天还喝那么多杯，对，所以很可怕，那日积月累不得了。对，那后来这个患者啊，我们就是跟他说其实你就是饮食习惯有问题，所以我们跟他说，你把这个糖分戒糖，然后我再跟他说，你甚至再进一步，你可以晚餐的时候稍微减少淀粉类的摄取，一天只要1餐早餐、午餐你可以正常吃，晚餐你少吃一点。后来3个月以后，我们再给他追踪，就发现他肝指数就慢慢降下来了。然后他不止肝指数变好，他跟我说：“张医师，我肝指数好以后，我以前消化不良、胀气、不药而愈、食欲不好的问题，怎么也会改善？就整个都好起来了。而且下一步可能是肝癌，不要小看脂肪肝哦，因为这个胃癌、还有结直肠癌、肝癌、胰脏癌、胆道癌跟胆囊癌都有上升的风险。来，观众朋友来看这一块。”这个詹仲荣院长，这2个人都是你吗？对。那其实没有差很多，比较胖的是这一张吗？对。这多少几公斤？这时候大概78到79。好，那应该讲说你胖的时候，那时候有什么问题？我那时候的问题跟这个年轻的女生一样，我是有重度的脂肪肝啊。对，因为我家族有这个遗传性的高血脂，所以我从很年轻的时候就很注意说，我自己的那个胆固醇是不是过高？那可能到30几岁的时候就开始发现它开始往上爬，这样。那个时候又在医院工作，比较忙碌嘛，有时候吃东西呀、舒压或什么，后来就慢慢就往横向发展。你除了重度脂肪肝之外，还有其他的毛病吗？我后来就变成说，我的肝指数也是开始发炎我就发现有一次在医院抽血的时候，哇，我胆固醇上去了，然后我整个肝指数、GOT、GPT 都全部升高我就发现说我这样下去不行所以我就开始想说，我要找一个方法去改善对，后来就是成功甩掉中度脂肪肝了。哇，今天你要亲自教天一杯绿拿铁，这个食谱您真的可以拿这个相机、手机拍下来，这是张院长提供的。好，我们立刻来打。好，绿拿铁。那我们今天准备的一些材料就是包含有苹果，大概有1/4颗了然后还会有一些
香蕉。好少哦，你对糖分给这么少。对，因为香蕉是一个有热量的水果，大概一根有130卡，所以不要太多。那这些主要是让你有一些蔬果类，然后有调味，然后我们的红萝卜有一些 beta carotene，那这个是酪梨。酪梨。好，那酪梨的话，它是一种很好的油脂。对。它其实是不饱和的。单元不饱和脂肪酸，而且它里面富含维他命 E，可以改善肝。那这里这个东西呢是奇亚籽，奇亚籽对是关键东西吗？对，奇亚籽是一个很高纤维的超级食物。哦，那我们日常生活的膳食纤维一般是建议20到30克，那我们加一点奇亚籽进去。其实这个不用太多，你只加1咪咪而已，因为它大概加1汤匙就够，因为它吸到水后会有这个膨胀的现象，那这个是黑芝麻，对身体很好那最后加一点蓝莓蓝莓对，大概几颗就可以了。因为蓝莓的话配上这个香蕉啊、苹果啊，有一些酸甜的味道，很不错。对，然后坚果对，这里坚果不能太多，一般坚果我们一天一份，大概就1到2个指节就差不多。自己的大拇指。对，所以坚果类也是提供一些比较优质的这个油脂类。那这里的话准备一些优格那我喜欢用没有味道原味的希腊优格。对，我觉得这个也很讲究。我觉得这个就是对身体啊改善肠道的这个菌虫啊都是有帮助。那最后的话要加一些绿色蔬菜。你这是生的？加生的。我喝的是生拿铁，所以我的蔬菜是不煮熟的。OK。那假如大家会觉得说对这些菜的味道有一些不适应，那你可以稍微过水30秒，因为绿色蔬菜假如过了水以后太久，它的一些维生素啊或什么东西会稍微有一些这个，你给它硬塞进去就好了。这个加进去。好，这个就是张院长的绿拿铁，准备要来打喽。好期待它的味道。真的，而且它真的很有毅力，它是1天1杯绿拿铁，甩掉中度脂肪肝。我原本是很爱喝全糖的饮料嘛，但我知道这一开始改其实不好改，所以我用碳酸，就是那个气泡水。就是让自己有一点点，就是欺骗自己味蕾的感觉。气泡水。对，然后加一点点的可能果汁，让它有一点点味道，然后慢慢的从全糖、半糖，然后到微糖到无糖这样子。对，打绿拿铁喽！来，好来，我们这个就先去看一下就可以。我大概喝这个瘦了大概7公斤到最高到9公斤。我觉得这样就可以了。好，他瘦了7公斤到9公斤，因为喝绿拿铁，刚打很吵，没听到他的重点。好，现在要请豆远来试喝看看1小杯这个绿拿铁的味道。哇，来绿拿铁，因为刚刚那个翡翠绿是方糖22颗，对，这个绿拿铁是每天1杯，可以瘦7到9公斤。其实不难喝它里面的味道，我没有，我印象中因为很像大杂烩的感觉，就是一开始感觉好像不太好喝的感觉，但是它其实喝下去，它有一点点坚果香的味道，然后芝麻，因为它打下去之后，它的芝麻香气整个有点像在喝芝麻糊那种感觉，但是又有一点点水果的甜味，对，所以我觉得还不错我觉得我可以接受，太棒了。清楚明白，指甲冒出这个致命的黑线，竟然是癌逝了。院长，真的，这个爸爸来给你看的时候，你就拍了这个照片，真的很清楚，它就是一条黑线啊。其实我们这个指甲的一个症状我们可以来做一个体质上的判断。那其实我们的这个指甲里面如果在这个有直线的一个黑色纹路的话，就代表有一个叫做黑色素在那个地方。那其实我的手指上其实也有一个黑色的纹路。真的耶！天哪！对，但是这个已经维持大概15年了。那为什么会这样？你有去检查吗？因为我常常观察它的变化，所以我没有特别去，已经有大概有15年了。所以这个是我第一次在媒体上公开这样子。真的。不过就是说这个话题，我自己也是很小心。不过就是一直维持在这个，就是了。对，就是不要超过0.3以上，而且再来是说它没有变宽，没有一个不规则的一个形状成长，也不要太害怕，这个跟退化有关联啦。这个是在录影前，我们抓了2位现场来宾，他的手那我现在先请院长来问问切看一下这个人他的指甲如何。这个人的指甲基本上还可以来，他这个1、2、3、4、5.5，5.5，大概这个就是可以看出他的一个
这个身体的一个状况，大概介于大概如果说我们满分是10分的话，大概在7分左右。所以这个人是7分，这个人是道7分的啊。好，那再来，它一个指甲一个角度，就是说它会往外搬，你们看这个指甲它有往关节有往边，这个到了一个年龄以后可能会有退化性关节炎。一个道远小心或者类风湿关节的一个特性。我们有些长辈呢，他以后的指甲就会变成有点歪歪的。道远小心。这个我先公布，这个人是蔡万利主厨，他的月牙是比较少的。那再来的指甲的颜色，还有我们那个纹路，像我们这个刚刚道远的这个垂直的纹路是比较少的哦。像我们主厨的话，它的垂直纹路是比较多的，那代表我们有指甲退化或免疫退化的一个情形。当然，这个还要再结合年龄啦，所以我们那个主厨可能年龄是比道远大几岁，所以这个指甲的一个纹路有个变化，应该是可以合理来解释的。是这样子。不过一个人呢，他健康的人，他的月牙是6到8个，没错嘛。好，太好了，道远要请出席了，因为今天要帮你刮大椎穴。我们在讲说那个富贵包到底是从何而来，院长？其实我们当我们这个脂肪堆积多的时候，自然就一定要有一个地方去堆积嘛。那在堆积的时候呢，就是有一些如果说胆固醇、血脂肪过高的人，或者有一些新陈代谢不好的人，那他脂肪就会堆积在我们的脖子上方。那堆积在脖子上方，那这个时候我们这个姿势呢，当然不是这样的要挺胸。对，这个时候这个就会凸一个。但是以道远来讲，他其实这个情况有带一些，但是不是太严重。但是它有一个点，就是它会有所谓的黑色棘皮的部分。黑色棘皮就是说我们的那是糖尿病，不是？对，就是说它的新陈代谢会有一些问题的时候，有所谓的黑色棘皮的部分。所以我们在带来一个筋膜刀，筋膜刀出动了。其实筋膜刀它有这种检测用的，跟我们治疗用，它是一组是有好几个配件，但是我今天只带2个来。那我们它不是那种刀，它是一种筋膜大块的。对，你不要吓到啊！没问题，这个不是有锐利的，这个是光没问题。那我们在检查的时候呢，会先磨一点介质啊，那我们会去先来测试它的一个状况，所以这个筋膜刀是我们来测试的。如果有的话，它会激起来一些橘皮组织，这些橘皮组织如果起来的话，那当然我们就知道它的气节的点在哪里，针对那个气节的点呢，特别去来给它处理。那在中医里面呢，当然会打通我们身体的一个所谓的气血。我们那个道远，对，好，这个姿势因为他今天穿这个有背心可以。好，来，我们第一个就是我们从正中往下，那当然如果说因为节目关系，我不要这个让我们道远露出太多。好，正中往下，往下当然穿个小背心或者男生的话就可以脱上衣了。再来往左右，往左右因为我站的姿势配合的镜头可能就是没办法做得很好往外，再来往外，往外排，再来中间下来以后就往侧面，往侧面就大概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循环。当然如果比较有时间的话，当然可以再从往头部往外，这样让我们身体的气血能够全身通畅了。清楚明白，它多脆啊！对，你看你看叔叔的声音，这个声音，哎呦，好脆啊！蔡万利主厨的脆皮猪五花是扬名海外啊，一定要掌声鼓励。为什么？他被请到加拿大去教这一道菜非常了不起这一道之前那个受郑文邀请到美国啦、加拿大去巡回表演，对，他受到那个侨胞热烈的欢迎。你在切之前，我有一段画面很经典，那一段画面一定要看，就是他怎么可以把这个脆皮猪五花做？你看这怎么做的？那上面怎么可以切？哇，你在干嘛？那个要把它腌过，然后把它烘干，它烘干到一条变瘦瘦的，然后再去烤。所以它的时间比较长但是最好吃。刚才看到张医生那边绿拿铁但是很健康没有错。但是我相信这一道比起来，这一道能够让大家持之以恒的一直吃下去，那一杯就不一定了。它多脆啊！对，你看你看叔叔的声音，这个声音这个很疗愈的，这非常疗愈的很棒。哇，那我们来切
他刚有交代说不能切太多啊。对，就是说给来宾品尝一下那个脆皮猪五花的口感。哎呦，好脆啊！哇，好想吃哦！哎，请到加拿大去教这一道菜，台湾之光哎，点名说一定要学这个脆皮猪五花到底是怎么烤的。是，来而且你看还有肉汁哦，你看我还有肉汁，哇，这个一定是要给来宾来做品尝一下的。那要不要搭配一点那个加包起来吃？摆盘一下哦，这是包着吃的，是不是？健康，来我们张先健康节目。您吃猪肉吗？吃。不过今天舍不得吃了，我吃很大，我吃很大它是。包着菜吃的。哎呀，道远，您吃猪肉吗？我吃很多，吃很多。是我吃过最脆的，哦，这个非常脆，对啊真的如何？口感非常棒。真的哈，这一道去餐厅哦是桌桌必点，而且呢你此生必吃的，此生必吃。此生必吃桌桌必点的，道远如何很？棒。它前面的那个皮已经烤到已经完全是一个焦香，有点像锅巴的那种感觉，还会越嚼越香，越嚼越香。然后我觉得搭配上生菜刚刚好，这样非常的美。当你客人来的时候，我告诉你，那个奶店端出来哦，客人真的美到不敢，好有面子啊！是的，没有错。而且呢，这道你做给你老公吃哦，他会再爱你一次。我没有骗你，而且呢，能够让别人老公爱上你。不要啦！那你的小孩就是别人老公，你不要想太多哈。这个比较会食哦，然后观众朋友比较不好做。对，那所以今天老师来教大家一道无水脆皮五花肉。水煎无油，水煎五花肉。对。那我们现在只要去买一个五花肉，这个是我们卖场买的。那我们尽量挑1.5公分的哈，1.5公分的，然后我们把它放在水里面，哦。然后这样子水里面去煮它。难怪叫水煎。水煎哈，那加点葱姜去腥哈，加点葱姜这样去腥。那你呢，只要把锅盖盖起来，它煮个差不多15分钟，里面的水它要300cc 左右。那我们现在就它的水分自然会不见的，自然不见的。那它会渗透一些油脂出来，好，那我们后面的一些葱姜可以把它挑出来哈，以防它烧焦。之前煮的在锅子里面那个葱姜，对。那来你看，我们来煎的酥酥脆的，没有放油哦。真没有放油，完全一滴油都没有。这个跟食材借油来用，跟食材本身借油来用。所以这种方法呢，只要你会翻面就可以了。跟食材借油来使用。对，我们可以跟我们自己借油，好来消耗热量。好，来现在煎这样子哈。对。哇，翻面哇。哦，那煎出来这样子哈。好快哦。对，很快哈。那这样子，各位又有口福了。水煎五花肉，真的。张医师，您要来尝一块吗？好，来水煎五花肉，马上来排队。薇姐，这个也先给您，谢谢您，可以插嘴用的。谢谢，买房找道远，买房找道远。谢谢。哇哦，平常辛苦的道远，只要撒点盐巴、黑胡椒就非常棒了。自己来就可以了。我顺便偷一颗。院长，您需要水煎五花肉吗？好，来排队，这边还要一块。其实我在中秋节哈前面哈，我就这样煎过。道远怎么样？水煎五花肉没有吃开了。其实我觉得它这样子有做一个简单的调味，然后我觉得用水煎的其实也很好吃因为它煎到有点脆皮，虽然说没有像那个非常脆皮，但是我觉得也是有咬出那个它皮的那个香度。对。那院长，您这个是瓜莲是不是？瓜莲跟这个脆皮吧？对，这个干莲跟要哪一种脂肪比较少？怎么选？我们要选的话，还是要选嘴边肉啦，因为嘴边肉其实是在猪肉比例里面这个脂肪含量最低的。对，所以我觉得，假如以健康来讲，当然是选嘴边肉。蔡万里主厨的那个水煎的五花肉也是非常的好吃，而且我觉得吃起来也并没有很油，因为油都已经被煎出来了，对，煮出来煎出来，它等于是借力使力借它的油，是真的把这盘端起来给大家看，冠军主厨的水煎五花肉。那这样子呢，有可能就会诱发病人的耳石脱落，打颌骨啊。打颌骨啊，打颌骨，打颌骨啊，打颌骨，切曲池啊，切曲池。二姐9年前封班是为了要抗癌加油。我知道道远在歌唱节目比赛的时候唱过江蕙的歌，是，那时候我唱过他的那个《灰哪里基》跟《老火虾》。我们掌声我们就听得到道远的歌声，掌声鼓励听道远清唱。好。
已经大家上头天啊，望你知影阮心意，愿将分配交予你，世间冷暖情为贵，寒冬也会变春天。掌声鼓励，我觉得好棒哦！我觉得我如果买房子卖房子，我一定要去找你。谢谢，真的，而且我有一段你的那个画面，请导播让我们看一下。就你怎么那么可爱的一个房仲，而且很专业，就是你跨行跨领域，你在干嘛？对。哦，那时候是我们去帮客人，就是要搬那些要抛弃的那些的家具，对，我们就是都是亲力亲为，因为人家很多人都觉得说，我怎么可能一个明星愿意放下自己的身段，然后去做这件事情？但是其实我也觉得想说，因为演艺圈其实也没有这么的稳定，那我觉得在30几岁的时候，我想要创造出一些自我价值，那我就破釜沉舟，然后就决定就是在这当中，我也没有放弃演艺事业，但是我多了一个斜杠人生，真的是好棒的斜杠人生。谢谢。可是你知道很多艺人好像有晕眩症。我有过一次耳石脱落哦，对，那时候我就是突然早上起来，然后那时候我重感冒的关系，然后我就突然怎么眼睛睁开，然后我整个世界都在转，你知道吗？就是我整个房子好像地震一样，整个在旋转的感觉，然后我那时候是完全站不稳，然后。而且是那时候有点中耳炎的感觉，对，就是整个身体、整个呼吸道都不太对劲。然后我那时候就是请我老婆扶着我去耳鼻喉科。头部百位测试跟耳石部位到底怎么回事？来，通常耳石脱落是我们门诊最常见晕眩的原因了。那怎么分辨到底是耳朵的晕眩，还是说我是脑部的问题？大家只要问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你会眩、天旋地转的，其实有很高的几率其实是耳朵的问题，但是它虽然看起来。感觉起来比较可怕，但是其实它比较像是耳朵的问题，而不是脑部的问题。那如果是脑部的问题，比较会是这种，比如眼睛黑一片啦，然后或者是头重脚轻啊，或是浮浮晃晃的感觉。是，好，那像之前道远的耳石脱落，通常都是发生在这个躺下去。譬如说躺某一边的时候，突然会诱发它天旋地转。那天旋地转通常只会持续几十秒的时间，它可能自己就会停了。那随后就是伴随一个就是这种很像地震啊、浮浮晃晃、晕船的感觉。对。那我们今天来示范一下，怎么样诱发它耳石的脱落。通常我们会请病人往右转45度，然后呢数到3，请你往后躺。好，1、2、3，好 ，OK。那这样子呢，有可能就会诱发病人的耳石脱落。譬如说他是右边，现在开始天旋地转了。我们可能会请病人稍微比较不转了之后，过了几十秒，我们做一个复位的数，耳石复位术。那通常会请病人先往反方向转。好，1、2，好，转过去。那这个是耳石复位的第一个步骤。那第二个步骤呢，我们会请病人稍微侧躺过去。OK， 对。好，稍微看地板这边。好，这是第二个步骤。第3个步骤呢，我们就会请病人坐起来，坐起来，坐在床边。OK， 那这样耳石复位术就完成了。所以它是一个很简单的复位术，但是诊断非常的重要。对。那再来，现在3C 的产品，很多人低头滑手机，对，躺着滑手机，这些都是耳石脱落年轻化的一个原因。看到张院长，您桌上有一个餐盘，这个要仔细来介绍一下。这个餐盘我的分量我觉得 OK， 可是我觉得对男生来讲少了一点，会不会？应该也不会，因为其实这个餐盘它的蔬果类很多，这个会有饱足感。蔬菜和水果建议2个等份，这就1、2，对，这样就算2个等份。那一般就是蔬菜要多一点，水果少一点。再来的话，这边的话就是所谓的蛋白质，优质的蛋白质。什么叫优质蛋白质？一般我们建议是豆、蛋、鱼肉。最后的这个五谷根茎类，我们建议是用一些不要太精致的淀粉，所以可以建议用五谷米啦、杂粮米啊这一方面的东西。那这个吃的时候呢，其实像我们自己在家也是用这样的比例，但是大家可能会觉得很麻烦，说我每天要用一个盘子这样很不方便。所以其实我觉得大家在居家的时候煮菜啊很简单，你在家里就煮2个青菜。1个肉，然后配一些五谷杂粮米，再配一些豆腐或蛋，
好，那我们来看电视墙的最新个案。19岁的男生爱吃油炸，不爱吃菜，爱喝可乐，不爱喝水，空腹血糖、三酸甘油脂超标，发现有息肉，可是他就是21餐盘，所以他半年甩10公斤，成功逆转糖尿病的前期。对，这个 case 是我的病人呢，他本身因为他19岁哦，他从高中开始爱吃油炸，完全不吃蔬菜水果，3餐就是喝可乐。所以说他在他大学考进的时候，体检的时候，其实体重应该有将近100公斤，然后一抽血发现血糖过高，有进入糖尿病前期，然后又三酸甘油高。那他妈妈很紧张，带来给我看的原因是因为他后来发现他大便出血，那他就说他这有没有可能大肠癌？他说因为我有查电脑说，血糖太高容易得癌症。那实际上统计发现，糖尿病前期的患者，罹患大肠息肉机会大概一般人的2到3倍。那我是觉得应该不太可能，但是因为又有便血，那妈妈要强力要求，我们就给他做大肠镜，结果居然发现他肠子里就有一颗这么大，大概有1公分的息肉。1公分的息肉。对，那像这种息肉的话，要处理上比较棘手。那像在我们诊所那边的话，因为我们的大肠镜啊跟一般诊所不一样，我们那里是有电烧机跟电刀。那像这样的息肉，就比方说一个息肉一个香菇状，就假设它就是息肉，对，懂了。对，那我们的大肠镜可以伸出一个息肉切除一个套环，那这个套环它是可以同体具有电烧的功能。那我们这个套环这样子把这个息肉把它套住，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再把它这样抓起来，这样当我们这样抓紧以后通电，对，就可以很顺利把息肉整个连根就切除。息肉伤口大，那大家会要预防出血，我们的这边也会备置这个所谓的叫止血夹，它是一个反复可以重复开启的。早期的止血夹呢，只有1次机会，假如医生夹不好，也是要发射，那每一发都要自费收费，对病人是个负担。那我们现在这种第2代止血夹，它是可以反复开关。我们要来看到底长期的鼻塞怎么办啊？恐怕会伤心肺。你看，艺人切鼻息肉救呼吸，周汤豪在2020年呼吸不顺，齐妈在2023年整日是昏昏沉沉的。那这个呢？这个是鼻窦导航手术。我们来讲这3张照片。那我想给大家一个观念，就是说，一般人觉得，诊所可能有医生跟你讲说，你是鼻息肉，但是其实鼻息肉我们有分成2种，一种就是我们讲的长期鼻塞过敏的这种鼻息肉，其实它是正常的黏膜增厚，我们会叫下鼻甲的肥厚。那第2个就是真的息肉，就是无中生有的东西，它可能就是慢性鼻窦炎突然长出来本来没有的肉，我们就叫息肉。那就像这3张照片一样，这个正常的鼻窦应该要是这样黑色的。好，我们可以看到这是眼睛嘛。好，那这个是鼻中隔，那鼻应该要是这个黑色的。那可以看到鼻息肉呢，就发现这边全部都是白白的，那这边也有一些白白的东西，这个里面可能就是鼻蓄脓或是有息肉的产生在这个地方。那通常鼻窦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跟眼睛中间就只有一个薄薄的骨头隔着，所以鼻窦手术跟脑袋也只有薄薄的骨头隔着。所以为什么我们要用鼻窦导航手术？是因为我们不想让伤到眼睛、伤到脑袋里面，所以就像我们开车要 GPS， 我们的手术也要导航系统，我们会去做一个先定位，等于说先画一个导航图。那手术当中，我们的手术器械呢，它头也有一个导航，那进去大概就可以知道，我们的手术器械的头是不是太靠近眼睛，或是太靠近脑袋里面，这样子就不会伤到了。好，有请道远要来接受一个叫嗅觉测试。它通常就是有这个不同的题目，那每一道题目它的味觉就是把它刮开，然后你去闻啊，对，然后它会有一个选择题，就是这个是苹果呢、橘子还是什么巧克力？真的闻得到，真的闻得到，你可以用指甲或用硬币都可以。你觉得这个像什么味道？我觉得像桃子的感觉。没错，它就是桃子。对，所以其实它有很多水果，还有不同像巧克力啊这些，对，还有烟味啊这种不同的味道。哦，对，所以其实这是一个很简单的检查。你过关了嘛？对不对？有一次制作人去采访的时候，看到在诊间，然后问院长说：“院长，你扎这什么针？好像 Hello Kitty 哦。”他说：“对啊，这个就是 Hello Kitty 针灸。这个 Hello Kitty 针灸呢，针对我们的鼻泪管阻塞哦。我们知道，我们年纪大的时候会干眼症。那干眼症就是我们那个水龙头这个没有水。但其实我们的眼睛啊，其实有点像那个
汽车的前挡的那个雨刷，它需要10秒钟要刷3下，这很正常的。但是有时候是因为这个鼻泪管的阻塞呢，所以这个所谓的雨刷水就排不出去所以就是说2种情形，一种是这个水龙头太大，所以这个内线太发达。那另外一种就是我们鼻泪管的阻塞的时候，这个下水道不通，鼻泪管呢其实就在这个位置就是这个位置。对。那因为我们知道这个针灸它本身可以改善局部活化它的一个组织的功能，所以我就这样扎，这样扎，这样扎刚好可以刺激到我们的鼻泪管。后来我就看一看，还蛮有趣的。叫做 Hello Kitty 针灸，这个还蛮像的。那这个是比较严重的，因为它下面阻塞比较严重，所以用了3根，一边是3根，很大根。这个是标准的针那这个是利用什么呢？是属于我们过敏性鼻炎常来防治的，大家可以来试试看对，打合谷打合谷啊，打合谷，打合谷啊，打合谷，切曲池啊，切曲池，切曲池啊，切曲要2边的切曲池，再来是绕太阳啊，绕太阳，再来按赞足啊，按赞足啊，按赞足，再来是压鼻通啊，压鼻通，滑鼻翼啊，滑鼻翼，点迎香啊，点迎香，这个我们在国小在中式工会里面，在很多的中小学都去推广。太棒！1、2、3，哇，香啊，香，好胖啊！受不了了。仙草是养阴润燥，所以今天金牌主厨要教这个温补的好料理，叫做仙草干炖鸡汤。1、2、3，哇，香啊，香，好胖啊！受不了了，太香了！仙草怎么会是用那个香味怎么形容那个味道人家是神仙草，所以叫做仙草。那这个非常的棒。有时候我们秋冬到了，有时候会吃羊肉炉啦、姜母鸭，比较大补，比较燥热。对，那通常再炖一锅这样子，比较能够降火气的温润的滋补汤品，那这个就是非常棒的选择。真的对，那仙草其实很多观众朋友有几个疑问了，说这现在去哪里买？对那其实有一种粉可以买。现在有一种粉，还有用仙草汁也可以来炖。那这个现在很多网购上面都有，都很方便。那这个是我从关西那边大量栽种仙草那边带来的。我先帮这个来宾争取一下，让他们喝个仙草汤，然后您再来教他如何保存好了。喝一下这个汤头的原味。好，来，太香了！真的。它的仙草干去剪小段，清洗沥干，然后加水3000 cc， 大火煮沸。料不用放太多，给他们喝汤头就好。其实汤头这不用。来，张医师，在很多的这个农会我记得好像是新竹啦、苗栗一带，很多农会在推广这个仙草。对，其实我也去参观过。真的？对。那其实这个仙草它有多元化的，比如仙草冻、仙草的这个饮料。对。这个都有。那这个仙草主要在中药里面其实本来就有就是它主要有清热解毒、滋阴降火。那就是刚主厨讲的没有错像在冬天很多人吃什么姜母鸭、羊肉，其实这个都是偏热的。那如果说可以搭配点仙草的话，大家会吃起来比较滋阴降火。它那个味道就是徐徐的香，对，很清爽它不会感觉很油腻的感觉。对，然后我觉得刚刚好像那个主厨刚刚所说的，因为我们冬天常会吃那种很熟的东西，然后吃完那个，我觉得在后面来一碗这个，哇，真的是降轻负担的感觉，这样体重都没有办法降下来了。这个仙草干是要怎么选？如何保存？这个我们去买回来，现在它是这个干燥的，机器干燥比较多了，传统是晒太阳曝晒。那曝晒它仙草分为比较新鲜的，好像1年、2年、3年、4年、5年，那有的放10年的，那现在它颜色会更加的暗淡，更黑，然后那个更滋补啦，那个有放老仙草，然后老仙草、老菜脯越老越好我问陈院长，这看出来是什么？这一张呢？好像，反过来对，好，这个就是薰衣草了另外那张是仙草啦，它的保存状况不错，要有香味的。如果有
发霉或霉味的就不能用。你来提供一道黑木耳仙草饮。那这个仙草是煮好以后应该先过滤了，我的那个渣渣不好。那再加呢200cc 的水的来果汁来打一打，就是一个叫做仙草饮、仙草露。但是你最后一定要把它煮开、煮滚，那适量用冰糖啊或者砂糖啊这样来当做饮料，是一个非常好的。黑木耳是活血、补血、润肺益气。你有习惯性会画重点哦。对啊，手板被你画成这样。活血、补血、润肺益气的作用啊，还有改善肠胃，因为它有一个多功能的，对五脏六都有保养。他为什么可以练出那样的身材？要18吨吗？2、3。今天有2位名医，他们到底是怎么减重的？我手上这一张手板，好，是张医师张庭硕医师，他在动手术前有护理师拍下的。我们要打小草莓，因为他有6块肌。我还有一段影片，那段影片就是说，他为什么可以练出那样的身材？他在脱衣服。护士马上就把这一段拍下来。张医师，你平常怎么练身的？你怎么健身？你都做什么？我觉得如果只要练一个动作，它就是深蹲。我觉得深蹲，因为腿是人的第2个心脏，所以我觉得把深蹲练起来，大腿肌力，你的基础代谢率就会上升。对，所以我觉得练好深蹲，对，家里蹲就能燃脂，一张椅子帮你甩油，而且不伤膝盖。要做不做？有请2位张医师。那我们就距离椅子大概15公分，好，那就是你就是要蹲不蹲，就是你就坐下去，坐下去的时候，当你碰到屁股椅子，就表示你可以起来了，就表示这个这就深蹲啊。对，这就其实就是深蹲，但是是安全版的，用一个椅子当缓冲。2位可以这样各做几下，10下可以吗？10下。好，来10下开始，1、2、3，开始。1要18吨吗？2、3、4、5。可以快一点，6、7、8、9、10。2位张医师好强哦！要蹲不蹲，我们要先坐好，半坐椅子，手要扶好椅子，保持一个安全。然后这时候我们把屁股移出椅子，然后呢，用你的3头肌就手背，对，向移15公分，然后再上去，15公分，再上去，这是练3头肌。练3头肌。你的脚不能出力。重点是脚不能，而且我们要口头提醒是长辈要量力而为，对，因为这2位太强了。这个动作是稍微进阶版，那最后一个有小强，有小强是锻炼你的腹肌，要把屁股稍微坐后面。这是靠核心吗？对，这是练核心的，然后稍微靠到背对，然后手要扶好椅子以后有小强就是要把这个脚抬起来，这个是肚子会很酸哦，抬起来。对，加上肚子要用力。对，双脚并拢抬起来，好，这个有小强。那这个动作每天就是一组大概8到10下。来，有小强，我们连续做个5次。来，2位医师，好，开始5次的有小强，练核心。强哪到远就要怎么样？那你还做，应该做不了。